我是墨家村灭村中的幸存者，你快醒醒！你再不醒过来，我就要老了。照顾好秋水和墨儿。同患难，共生死。师兄，我们回不去。有时候，愧疚与自责，比劣根上人。这个世上有一个人能医治，药师谷。 雪子夜，墨儿的病已无力回天。别碰墨儿，只要还有一些希望，我就一定不会放弃。不会放弃。我今天遇见了一个人，一如当年的我一般。即便你能成为医术最高明者，雪怀，你也是救不活的。我是否该告诉霍公子，药方无用的真相呢？你收了我一份真情，但不仅救了墨儿。 同样还救了我，多谢你。三星照啊，六六胜。可等他知道药方的真相，你还会待我如此这般好吗？听闻药石谷有一株白玉，否，一定能把他带回宫中。有本事，就自己来拿。 我早就把自己输给你了。你只有一面回天命，却来看了八年的病。要不是我看你的脸，还有一些可取之处，怎么会一次一次把你抬回来？是你那么凶。